发现自己的名片越用越累，别犹豫了，太可怕了！很多人真的不知道，一张坏的名片对你的生意上的影响是多么的严重。有没有想过，一张坏的名片是怎样影响你的职业形象？当你的名片所散发出来的磁场能量不好的话，不止无法展现出你的专业，它甚至还会让别人对你产生错误的印象，让你错失重要的人脉机会。要怎样知道你的名片属于好的还是坏的呢？发现自己的名片越用越累，别犹豫了，点击评论区链接，马上报名易经开运密码线下课，提高你的名片磁场能量，提升你的个人品牌形象。